我本身很喜欢穿制服的男生，他们一穿制服，我觉得哇，帅。我觉得如果我穿兵衣的话，你会改变你的想法。帅帅，大家好，我是达斯，我是个电影明星。今天我们来探班《卫国先锋二》，后面的就是 Super Puma， 我非常非常的期待。今天也有一个特别场面，你们不要眨眼哦，来跟我走。帅帅的朋友们，你们好，我是陈凤玲，我是张钧甯 Nick， 我是泰勒邓伟德。在《卫国先锋二》呢，我是饰演白静宇，对我的性格等等呢，都跟一系列是蛮相似的，比较活泼直接，有点可爱，但是工作的时候就很认真。然后在我身旁这两位帅哥呢，Apollo 是我朋友，然后泰勒饰演的安庆呢是我的同事。我在里面的性格呢就比较幽默，其实我是守护他的一个天使。为什么我会说是天使呢？因为还有多一个天使也在守护他，就是我在戏里叫曾安庆，他的外号就叫曾安静，因为他是一个比较安静的人，比较少话，比较内向。所以你们三个人之间有一个 love triangle 对吗？三角恋。我们两个讲得有点尴尬，猛男送上去让他选，有点纠结，因为他是我好朋友，然后他是我有越来越被吸引的男生，但慢慢的那个剧情的发展呢，就让后面有一点小复杂。在这两期我救了泰勒的角色在一个处境啦，结果就是阿波罗把我们救去一个安全的地方。当我看剧本的时候，这一场戏很吸引我的注意力的，我觉得哇，这简直就是电影里面的一场戏吧。他们很认真哦，不像我们刷一刷的主持人一直玩来玩去，他们真的很专业。其实我们蛮专业的啦，但是我也是很好奇，因为你们穿兵衣，你们需要做很多东西，有没有过什么培训？我本身有去一些练习，私底下我会看很多 YouTube， 因为 SAF 也是出了很多关于 Medic 的一些一系列的视频，也希望说拍穿军服的时候等等的戏会比较真实吧。如果你看 YouTube， 可以顺便看我的视频吗？我有跟真实的 Apollo 实习了几天啦，去熟悉一下那个 Super Puma 里面的操控。但是你不是你驾那个？不是我驾，当然不是我驾，我驾应该也没有人要坐了。OK， 我之前是从 Infantry 来的，所以我们没有看这种东西。我看的我是很非常开心，很期待。你们呢？觉得很壮观啊，就是我第一次现场看到直升机，而且这么近距离。我看这种画面只有在电影。跑靠近直升机，连那个风吹你的头发、那个衣服之类的，所以算是如愿以偿。昨天呢，我也有有史以来最壮观的过组经验，因为我是坐直升机过组的，因为要赶过来下一组，所以我坐直升机过来。哇，太厉害！我现在好想再坐多一次。Once in a lifetime experience， 真的。阿哥，坐 helicopter 去 location 啊，哇，太棒了！需要这么高吗？OK， 让你自我介绍。大家好，我叫郭威乐。我这次在《卫国先锋二》里面呢，饰演的角色叫白向阳，我是白静宇的弟弟。我在空军里服役，然后我是一个 Wingman。其实今天的场面是我跟阿波罗，也就是 Heli Evacue， 我们是来这里带伤者出去的。因为这部戏的机缘呢，我有机会乘坐这个 Super Puma。是不是你嫁的？不是，这绝对不可能。OK。哎呀，可以跟观众讲你嫁的啦。不是，那个感觉，如果要形容的话，我必须说是一个非常奇妙的感觉。它的那个动力哦，有时候会让你倒吸一口凉气，就真的这是一个非常奇妙的一个。等一下我要回家的时候，你可以载我回家吗？但那个不行啊。我也好想再做一次。你们在这个节目不断的去追 Felicia Chin 的这个角色，对吗？所以你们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些 tips and tricks 吗？我已经7年没有追女孩子了，所以我其实也没有什么 tips 啊。OK， 你自己提这个话题，你怎么样追红玲？Good question。哇。不说我就说了，来了。我是可以问他明星怎么追他。其实我觉得台哥这次的表现呢，对啊，主要啦用真心啦，真心，真心去对待那个女生，她。如果会他喜欢你的话，他会做出对应的感情。明姐怎么追我啊？像这样，他会注意我喜欢什么。然后不是说要大的东西，我觉得小小的东西，你喜欢吃的东西，偶尔然后 give you a surprise， 我也觉得说，会让我觉得感动了。这个在我剧本里不是我自己创造的问题哦，我想跟你们先讲，你的这部戏有很多帅哥啦，哈。对啊，老实说，你觉得你最吸引的身材是谁？我本身很喜欢穿制服的男生，他们一穿制服，我觉得哇，帅。
我觉得如果我穿兵衣的话，你会改变你的想法。但我本身有一个小小偏见，是我喜欢一整件的这个 overall， 我觉得真的很帅。但我必须说啦，拍这部戏，我可以看他们很认真的想要 maintain 他们的身材。因为没办法，我有一个就是脱上衣的一个戏，为了那场戏，我就是特地去进食，还有就是脱水。我其实，在接到这个角色的时候，我就特地去练，然后就看剧本，哎，没有脱衣服，算喽。你可以跟我们的刷一刷的观众分享一下，为什么我们应该收看你的节目？它可以很好的帮助我们去了解一下我们自己国家的这个部队是如何运作的。我觉得，可能你会很好奇，你爸爸、哥哥、弟弟或好朋友，哎，当兵，整个环境是会面临到什么样的状况等等的？哎，你看到《卫国先锋二》呢，就会非常非常的了解。请接着收看《卫国先锋二》在八频道和 Me Watch。喜欢的视频记得 Like and Subscribe， 请记得开启小铃铛通知，视频不漏看哦。